那今天我们要来学习的舞蹈是 Fever， 那整个感觉呢是给大家稍微有一点小性感的感觉，然后中间有很多的律动和一些比较随意、比较 free 的动作。完整的前2、8拍的动作给大家连贯一下：5、6、7、8，1、2、3、4、5、6、7、8，2、2、3、4、5大6大7、8、3、2、3、4、5、6。好，我们先停到这，来给大家详细说一遍。好，我们开始2个动作是2个胸部的 wave 的动作，尽量的大家幅度稍微大一点，然后你的脚下边，脚下先是左脚往前是1、2，踩出去。收回来，稍微感受一下你的脚尖的用力，脚后跟是抬起来了，脚尖的用力要踩住踩实，然后配合你的身体的动作就是1、2、3、4，好，2只手同样的位置架在你的胸前，好，身体跟着摆动的时候，它也可以在架住的基础上，你做一个往下的延伸也是可以的。来，我们连贯一下啊，5、6、7、8，1、2、3、4，脚收回来，然后5、6往前往旁边迈，5、6、7、8。好，我们再来看一下脚下的动作，1、2、3、4、5、6、7、8，7、8过来的时候，重心在右腿。我们来说手，前2个是不动的哈，1、2、3、4、5、6的时候，左手自然的架在半弧的形状，自然的架在你的左边，右手从你的左手指尖过来滑，从你的锁骨这个地方滑过来一个延伸哈，5、6、7就是1、2、3、4、5、6。头一个小的涮头的动作，5、6、7、8转身也是一个头部的动作，头带着你的身体转身到左边，7、8定住。好，来我们配合一下，5、6、7、8，1、2、3、4、5、6、7、8。好，接下来第2、8拍啊。胯的动作是左脚注意是空的，是1、2、3、4，用你的胯的力量往起带，起落，起落啊，5、6、7走，1、2、3、4，手的位置你可以搭在这，也可以随意自然下垂就可以了。主要是看你的整个背影的动作，5、6、7、8。1、2、3、4，分解的动作大家可以做的稍微的有停顿感一点，然后跟音乐连贯起来的时候，尽量是比较顺、比较圆滑的动作哈。来，我们看一下，5、6、7、8，2、2、3、4、5、6、7、8，2、2、3、4。其实是用你的左髋去带你的整个的髋部去画一个立圆。来，我们连贯5、6、7、8，1、2、3、4、5、6、7、8，2、2、3、4，来，右脚迈过来，5搭6搭搭搭搭，迈出去收回，腿部的力量动作比较简单哈，主要是支撑你一个重心的动作。我们看，主要说一下手。过来之后到这里定住，5搭开合，5搭6搭。我们腿的位置先控制在这里哈，来主要说一下手的动作。先是5搭开合，6搭的时候是上下一个纵深啊，搭搭。先是你的右手在上，左手在下，然后做一个交替搭。来5、6、7就是搭搭。啊，5、6、7、8，1、2、3、4，好，来手和脚配合就是5、6是
现在的这个位置7、8的时候收回来，哒哒，好，5、6、7、8，哒哒哒哒。然后啊，最后一个动作是一个延伸，你的手是往上，你的正上方甩出去，然后哒，脚底下一个转换，你开合，然后往后蹬的一个动作啊。再看一遍，哒哒，咚，慢点，有一个起再下啊，所以你的膝盖要控制住，缓下。好，我们来一遍，5、6、7、8，哒哒哒哒，咚哒。好，我们整个从头开始吧，来看一下，5、6、7、8，1、2、3、4、5、6、7、8。2、2、3、4、5哒6哒7、8、7、8下来之后，3、2，双手往上，和刚才同样的感觉是往上无限延伸的，你的身体拉长，双手上去，脚相反是右脚往后啊，5、6、7、8，哒哒，先看一下，大家先看一下这个位置，上去。右腿直接到你的旁侧，点地，右手直接从你的横向过去，好，然后一个小的云手到中间，移重心，一个小的云手上去。好，我们来说一下手的分解动作。好，来，5、6、7、8，左手啊，左手，双手从你的胸前出去。一个小的碗花直接立过来，哒哒，来近了，大家看一下啊，1、2，搭手，但不要折腕，立住，是一个往外走的一个感觉，哒，从中间过来，中间过来，好，我们完整的把手的动作走一遍，5、6、7、8。1、2、3、4、5、6、7、8，好，这稍微延长一点，这是伸直哈。再来5、6、7、8， 1、2、3、4、5、6，哒哒哒。好，我们来再说脚底下的动作，来7、8哈，7、8接一下，然后2、2、3，右脚出去，3、4就立住不动啦，5、6，看移重心，脚底下没有太多复杂的动作，就是重心的变化。再来一遍，5、6、7、8， 2、2、3、4、5、6、7、8。好，中间有一个收脚，我们再来看一遍，5、6、7、8， 1、2、3、4、5、6、7、8。好，手和脚我们加在一起来一遍，5、6、7、8， 2、2、3、4、5、6。好，7、8，来看啊，下一个动作我们直接连过来。好，接下来一组动作再给大家连贯，我们先看一遍，5、6、7、5、6、7、8， 2、2、3、4、5、6、7、8，哒哒咚哒哒啊！来这儿呢，这儿的拍子其实是比较零碎的，然后你跟音乐找一下它那个鼓的重音，其实是完全可以跟得上的哈。我们来分解看每一个动作的具体。我们刚刚到的是这里，然后7、8的时候，左手自然的回到你的胸前，右手从你的腹部走一圈，也是一定要往外无限延伸啊，哒哒到这儿，咚哒，好，来说下边，到这儿之后，你的重心直接回来蹲住，然后手从你胸前，从你的腹部画的时候，哒，跟着转一圈，哒，手上来到你的左前方的时候，右边的胯直接提一下，好，然后再往下，脚落地的同时手，嘣打开，
身体有一个往前的啊，5、6、7，打，然后再到你的右侧，手直接扣过来，在你的大腿根部这个位置，自然的放在这里就好，然后整个身体扣过来，比较是一个弧形的凹下来啊，凹下来，然后下一个2个重拍，大大，做一个寒展胸，大大大大啊，再看一下，5、6、7、8，大动大动大大，然后一个起来的动作。好，我们把整一段完整的给大家练一下，5、6、7、8，1、2、3、4、5、6、7、8，2、2、3、4、5、大6、大7、8，3、2、3、4、5、6、7、8，4、2、3、4大5、6。在这停住了之后，我们接下来都是一些比较零碎、比较找感觉的动作。整个呢，这支舞也是要你跟音乐动作和音乐你自己掌握感觉的这样的一个舞蹈哈。然后我们到这里之后，大大大大起来，胯是先往右侧走，重心是在右边，大大啊，手呢下边2个小的，然后一个大的。来，我们先把这后边的一串动作完整给大家做一遍。到这5、6、大大动大，1、2、3、4、5、6。好，我们先到这儿。来，侧面啊，2个小的是腰部的动作，往右侧。2个起，还是2个立圆，重心在你的右腿，然后手大大大，一个慢的，一个大的快的，把你的左手跟过来到肩膀的位置甩过来，头甩过去。好，我们看一下5、6、7、8，1、2、3、4。好，跟过来之后啊，手以你的左手为力量，把整个身体带走。5、6，扣过来，整个这个动作打过来之后，手在胸前画一圈，带着胸部做一个环绕，然后左手不动，右手下来之后跟你的腿同侧做一个扣的动作。好，5、6、7、8，大大大，转身绕一圈，扣过来。然后啊，扣过来之后，大家发现到这里之后，你的身体手自然下来，身体还是用手做一个支撑，打开，动大起上去，然后左边一下，听音乐啊，有2个小的鼓点是大大，跟那个鼓点一起把你的手打开，然后下边一个也是大大2个，然后缓慢。起来，好，我们一会儿给大家数拍来一遍啊。从这儿就是新的一个8拍，5、6、7、8，1、2、3、4、5、6、7、8，大大大大，动慢2拍大。好，到这里啊，到这里，把后边的动作再给大家连贯的做一遍，5、6、7、8，1、2、3、4、5、6、7、8，大大大大大，慢的起来，左边一个，然后画过来，下去，开，大大的，好，来，给大家说一遍。到这里之后，打过来，扣住，撑起来，手上去，胯做一个重心的转移，然后2只手根据鼓点打开，然后前方，然后啊，用你的肩带你的整个身体往左侧走，1、2、3，迅速转一个，再看1、2、3、4、5、6，
这儿一共有3个提的动作，一个是到这边，然后左边，从你的左边，现在都是上下的哈，上下的重心。然后我们下一个是从左往右带一个平的圆，往右，来看一下，左边画过来之后提一下，大往起提啊，5、6、7、8，扣过来，打开上去，大动动大，左边转身提，然后手，这大家就是所有的手的动作，大家就可以都是随意的按照自己的风格来做哈。但是脚底下的动作是要根据音乐的控点来的。下来，然后下去，缓慢一点，一定要慢一点。然后以你的手哈放在膝盖上，从你的右腿带从左画到右边，做一个重心的转移，身体要含下去。来，再看一遍，5、6、7、8，大身体跟住，然后以你的左边的肩膀带，含住，以你的左边的肩膀带有一个4个的画圈，然后身体慢慢展开到这，头往上看。好，我们把后边的部分简短的连起来给大家看一遍啊，5、6、7、8，1、2、大3、4、5，大动，大2、3、4、5、6、7、8，下去，打开，起，停住。好，后边部分一定是要大家听音乐、动作和音乐去磨合，去在这个当中去找你自己的感觉。然后分解的动作呢，就到这里，我们下期再见，拜拜。